是不是感觉大自然特别的神奇？这就是粉晶的原料，这石榴石，这是酒红的，这是紫的，有根金柱，这还能做东西。像这种小晶簇，在很多山上都能挖出来。在这个市场上被认出来好几回，还跟人合了2次影，所以我特别喜欢这个市场。